3月份了，在悉尼算是秋天了，没有夏天那么晒了，比较适合户外的活动了。实在不喜欢夏天那么晒的时候出去。今天是星期天，到外面走走，就走了刚才图里那一段，沿着海边走了那一小段吧。我们是从叫 Bronte 的这个区开始走的，走路的人还挺多的，可能是因为天气比较好吧，也有不少人在玩水，我们就只是沿着海边走了一圈，消耗一下卡路里吧。坐下来休息休息，也看一会儿海浪。今天风不大，浪倒还挺大的。悉尼有非常多的海边步行道，海岸线挺长的，随便走哪一段都挺漂亮的。